跟大家说一下一个紧急的状况，我们的车呢，它已经在雪中卡住了，还不知道今天晚上会不会到我们的度假村。我们在推车中，这个风景就是真的很像欧洲小镇的感觉，真的很美。来给大家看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 YouTube 频道，我是明媚。好的，大家，我现在呢在车上，我今天呢要去一个很漂亮的地方，就是我今天呢会去蒙古的一个省份，叫做后杭爱省。然后我今天呢会跟住在蒙古的4个台湾人，就是我们会一起去，就是我的4个台湾朋友，我们会一起去那个省份这样子。对，然后呢，我们主要就是去温泉蒙古包度假村。对，然后我现在其实蛮期待的，我其实前几个礼拜就开始很期待这样子。然后那个后杭爱省的话呢，离乌兰巴托有470公里的距离的一个地方，我们就是要坐巴士去，所以我现在就是到了，所以呢，我现在就是前往那个转运站的路上，就是我们大概会坐车7到8个小时，然后我们的巴士呢是早上8点出发。哎，我快到了，我到了耶，好快！我到转运站了。OK， 好的，大家，我下车了。现在外面还是天黑的情况，对。Oh my god， 我们的车是哪一个呢？给大家看一下，这边在转运站里面的人蛮多的。Hello， 大家早安。这不是。其实早上真的蛮多人呢。先来到转运站的里面。그래요, 소독. 엉어. 그치, 후회진. 남아고. Hello， 早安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巴士，就是这一台。我们从那边要塞，我们要放我们的行李喽。期待你。Hello。大家，我们终于到了，现在准备下车。外面下雪呢，现在准备拿行李喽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司机。아카노원이 택시비를 환수했디만. 나침반에 택시비로. 好的，大家。Oh my god！ 哇，外面真漂亮，都在下雪。然后呢，跟大家说一下一个紧急的状况，就是我们到这里的时候，今天就是在这里下雪的关系，所以就是车没办法开进去那个度假村。今天就是这样子，大家看下雪，所以就好像那个土路被雪盖住了，所以就小台车没办法到那里。对，所以我们现在还在问有没有车。刚刚就是我们去那个转运站里面，然后有人就打电话帮我问，就是有没有车。哎，那里有一个车呢。哦，他走了呢。好像那种大台车才会到那个度假村。하탄 밑에 잘라줘야 뒤에 약고게 되겠지. 하샤 특별하다 시작한다 다 고대. 디모. 하샤 치라라. 버건 저도 고스는 이 막아 잘좀 맞다. 혼디도. 오네 아무래도. 잠깐 어디 사서 좀 내밀고 줘라. 디모. 하샤 저거 쏘았다. 我刚刚问了一下我们司机，他有没有认识的司机这样子。哎。버간다 힘들다 가. 아 고대. 말가시려고 그랬다. 刚刚他给了我一个司机的手机号码，叫我直接打电话问。对，我来进去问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转运站，超级现代的感觉。Sembeno tapino ni stotro ya humeno tinta ya huaha。我刚打电话，然后他
大概过10分钟过后回来接我。对对对，他有大车。对，我刚打电话给2个，然后第一个人跟我说一台车50万，那太贵了吧？这个呢30啊，这个人他还没有跟我讲价格。你们刚刚有紧张吗？没有，真的吗？还好吗？对啊，为什么要紧张？因为刚刚那些人一直跟我们说，今天下雪没办法去，你们最好住在这里比较好什么的。哦，是你没有翻译这一段。哦，真的吗？怕你们会太紧张。不会，你今天叫我睡在这边，我也是 OK 的。真的吗？还去这边上厕所去逛街买东西。睡，我们要做饼干，其实不会饿死啊。而且这边就我觉得温度很不错。真的假的？顶多就是第2天再坐车回去而已，没什么。我们的车已经到了，就是前面的这一台。我等一下来问一下司机多少钱。아, 300 기다려 화가. 다른 야지 한번 뛰어도 드시 없지 지금. 제목. 我们司机，我刚问他要多少钱，他说50万。50万？怎么办？50万？好啦，大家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。没有，他说他又不知道多少钱，所以我们可能自己跟他说一个价格。OK， 好。那你刚刚讲，先讲15万。좀 더 어렵죠. 좀 더 어렵지. 요 노원이 бид нар 31-ыг бацгаа ахгүй юу? Та бид нар 31-ыг өглөө өглөө болсон. Орой үед би чи өөрөө шинжилээд ирсэн шүү дээ. А тий 31-ний өглөө болох. болно. тий за OK za 15万。他说那个车有飞，那个路不好什么。而且现在油很难找。对。那回来呢？他说31号可以来接我们。哦，好。那我们那个蒙古人说多少就多少啊。好的，大家，我们现在呢，在一个不知道什么样的地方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车呢，它已经在雪中卡住了。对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个轮胎呀，它已经没办法就是这样转。对，就是已经卡住的状态。然后，其实前面有几台车，就是我们刚刚在路上看到，原本有一台车，它已经在雪中已经卡住了，然后我们司机想说去帮他，结果我们的车自己卡住了。对，超冷的，现在风超大的，然后现在已经天黑了，所以还不知道今天晚上会不会到我们的度假村。对，Hello， 好玩吗？怎么样？很好玩，卡住了。大冒险。今天晚上要睡哪里呢？今天晚上应该要先离开这里吧。该不会睡车上吧？可能会睡。我们可能要帮忙哦。哦，他们开始拉了呢。好冷啊你！给大家看我们司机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让我们来展现台湾拔河的技术。我们的车，准备出来了。这个是后面的车在拉我们的车，出来了，出来了。好冷哦！出来了。OK， 好的，我们现在在推车。对，我们在推车中。向外面走。加油加油！好了，太棒了！我的手飞了！白大姐，我们刚才乱跳，我们来挤地体验。Ийшээ хаханд амар байгаа гинэ. Бүр инээс амар байгаа гэж. Буцъя өнөр. За баярлалаа. 这一台是刚刚救我们的车，有被打的。
还是建议我们不要去那个度假村好。我们不要去了，不要去，不要去，太危险了，太危险了。今天推车也推大了，好棒哦。我们就回去省会。对，你问他我们住宿有什么建议啊？他去住他们家吗？En bit han bärs zuberigni unara. Han bärs zuberigni. 前面的路，雪路。我们的司机。我们先出去到安全的地方，再问他建议我们住哪里好。他说明天有可能路也是差不多跟现在一样。我跟你说，明天的路只会比今天更差，因为现在还在下雪。这次我们来到后航爱省，结果没泡到温泉。但我没有推到车啊。我们基地区内有搭车。后航岸还有其他的东西可以玩。对，可以玩。哎，其实有湖哎。哎，你们真的不去的话，那个定金我们要怎么办？就他如果要愿意还给我们，就让他还；不愿意，我们就他就保留到下次我们再去。那我就等一下打电话问一下度假村。可以。那不然我就叫司机说，这2天就带我们出去玩。可以啊。哎，他有时间其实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对不对？可以啊。给大家看前面的风景，真的很美。从那边感觉太阳快出来了，超漂亮的耶 ！Oh my god， 超级美的。OK， 好的，大家早安。先把窗户关起来。今天呢是我们来到后航爱省的第2天，然后呢，我们昨天就是下午的时候抵达那个省会嘛，然后我们原本是想说就是打计程车，不是打计程，就是坐车过去那个我们的温泉度假村。不过呢，我们昨天就是没去到那边，计划赶不上变化。对，昨天就是在这边，还有在乌兰巴托就是下雪。我们就是昨天去那个度假村的路上，就是我们的车在雪中卡住了好几次。对，所以我们就觉得很困难，而且就是外面很冷嘛，然后就风很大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昨天就决定就不去那个度假村，因为真的是太困难了，就没办法去那边这样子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昨天来到这个省会的一个 hotel。我们原本的打算就是去那个度假村住2晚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因为这个天气的因素啊，然后马路的状况，所以我们就决定就是在这边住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其实是3人的房间，这个房间的空间其实蛮大的。然后这边有桌子啊，然后这边有电视啊什么的。其实这个房间我觉得蛮不错的，对，我觉得蛮不错的。那厕所的部分呢，在这边，厕所什么的，其实我觉得蛮干净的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这边有镜子了，这边就洗澡这样子，非常不错的一个旅馆。哎，灯还没关呢。OK，Let's go。去楼下吃早餐吧。然后呢 ，Oh my god， 给大家看一下超级漂亮的风景，真的很美哦。这个风景就是真的很像欧洲小镇的感觉，真的很美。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哇，超漂亮，对不对？真的很美耶。OK， 我们下去吧。这边有一个圣诞树跟圣诞老人，然后这边有一个 Merry Christmas 的一个灯，好可爱。这边他们的这个旅馆我蛮喜欢的，还不错哦。早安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我刚刚从这边装热水，等一下喝个茶或者喝个咖啡。这边有1楼，他们有那个有点像小卖部的感觉，就是有个小商店、小超市这样子，就卖一些其实卖很多东西的。我以为来这边好像就是我好像准备了很多吃的来，对，因为我好像想的很像就是这边没什么超市一样，对，大家看，其实这边的东西哦，还有 bubble milk tea 珍珠奶茶，对，然后这边东西真的很多呢。其实这边需要什么都可以买到的感觉。哇，这个风景也太美了吧，真的很美耶！刚刚吃完早餐，现在准备出发哩，出发了。Thank you。耶，出来了 ，Johnny Mint。
司机到了，司机今天他睡过头，原本要9点来接我们，结果现在10点15分他来接我们。我们在逃学。啊，好漂亮哦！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住的旅馆，就是前面的这个。我们准备出发喽，大家准备上车。我也来上车吧。OK。大家有问题要问司机。司机结婚没？他你不对给羡慕给你。他那个。他说没有。哇塞！哎，这个没有结冰哎，这个。还没有结冰哎。我们要不要去游泳？哎，되게大。哎，我们要不要下去拍个照？好。我们就是观光客。我们是观光客行程。那我们下去拍个照吧。超漂亮的。OK， 现在呢，司机让我们下车拍个照。哦，好美呢，超漂亮的，真的很美耶。嘿，而且大家看这个河还没有结冰呢，好漂亮呢！哇，超级美的！哇塞，真的很漂亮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边有一个桥。小小的桥，然后这边的河还没结冰哎，我们都觉得好神奇哦，怎么都没有结冰呢？给大家看一下这边呢，用那个传统蒙古文写那个阿罕盖 M， 就是后杭爱省。对，哦，这边还可以进去呢，好漂亮！大家看这个椅子，这个叫板凳嘛，这个好好笑啊，已经被雪盖住。成这个样子嘞，它原本是长这样子，结果大家看这个，太好笑了吧？哇，超漂亮的！这个省份的地图，省会呢就是这边。我们现在在这个地方叫做这个，然后我们等一下就是会开车到这个县。对，那个司机说我们刚看到的那个河啊。它不管多冷也不会结冰哎，都一直流动。对对对，都一直流动。他说夏天也是很冰很冰的。你们知道那个在蒙古会那个吗？有的人冬天跑去这种水里面，会泡水的。对，跟在北欧一样。他说刚刚我们看到那个河就是那种，人家会跳下去的。对。我为木星还是要送到湖。表达了我们的立场。他说是那种。哦，泡这种冰的水，他说冬天不会感冒的。是吗？你们想试看看？他说他有去过别的河去泡过。这个他没。他说这个没有泡过。哎，前面有马。对，重点是有马。前面有马。马现在变成我最喜欢的动物。真的假的？司机又说，你们明年夏天也会不会在蒙古？会，夏天会啊，在蒙古。然后他又说欢迎你们来他家。他说那边有很多马。他说他的马都很乖的。哦，真的吗？对。哎，请问这里那条叫做什么河？鄂尔河吗？鄂洪吗？鄂洪河。对，那请问这里是在鄂洪河吗？不是。他说鄂洪河是在另外一边，这一条河叫做 Temir 河。Temir。对 ，Temir。10分钟的河。Temir 10 minutes 河。Temir 河就是他说那个里面的水很清澈，所以都可以拿来喝。那他们家的牧场旁边有河吗？有。比这个还小一些。小一些。对。有水河。请问它有几只马？
자, 텐트 뜸으로가 왜기네. 200가 번. 200呢。可以吗？可以吗？那请问有几只羊呢？ 텐트 뜸 하나。 真的开始了。500가 번. 他说就有500个羊。那请问这是他的还是他爸爸的？ 텐트 물맛노디 못하나 아외지도 먹이네. 나도 미니 맛. 他说他自己的。那为什么还没结婚呢？直接问他，这么有钱，有很多的马跟羊，为什么还没结婚呢？ 他这个야가 dim 대출때 한 마스다 인트라 야가 길세고 있기네. 回答不出来。回答不出来。回答不出来。 ажил хийгээл явж байгаа л тэгээд босгоод юм чи. 他说工作第一，工作比较重要。他说女朋友，他说他有没有交女朋友？对，有没有女朋友？哎，刚刚没有问到这一个嘛，就是下车了。有没有女朋友？有没有女朋友？ 텐트가 하나 천터 먹이네. Back 听得到。他说没有，可是他想了很久呢。他想了很久了，想太久了，想太久。你跟他说不用急啊，因为马自己会生小马。什么他的马会越来越多，他不用管这个，他赶快管他自己有没有结婚就好。 다니가 이거 뭔데가만 되게 거이르면 거른 들어온다. 올 때 다 통하다르기니. 자, 타서 하다 시시. 对，哎，那个是什么猫？那个那猫也是。 이 니온다 수다 가라 되나? 온泉吗？ 마틴 바스. 아, 有一个味道。烧东西。你们猜？烧牛大便吧？对，没错。羊。 조금 해도. 哦，他说那个没有很多。小羊。小羊。 바로 고치대 시대. 我们好像昨天有过2个桥，对，到卡关的地方。羊儿，羊羊，帮我们开个路嘛。SOS。你们是现在很兴奋吗？我现在已经来到温泉了，超美的，有点小，但是那个水蛮烫的。这里真的不想离开这里，因为真的是风景真太美了。哇！